好，同学们，我们今天来学习这篇文章，名字叫做《打扫森林》。那看这个标题呢，我发现了“打扫”这两个字上面加了一个引号啊。那么这个引号在这里表示一个什么样的这个作用呢？那通过看整篇的这个文章啊，我知道了，它这个文章讲的是一个叙事的一个文章啊。那么他说了，这个德国有一个林务员要求把森林打扫干净，那么去进行打扫以后呢，破坏了整个森林的生态环境。那么反而给森林带来了灾难。所以说呢，这个打扫在这里呢，它加了一个引号，表示讽刺或者是否定，也就是说这个行为是不正确的啊。好，咱们先来看一下文章的这个主要内容啊，文章的这个主要内容。那么这个作者呢，他的名字挺奇怪的啊，叫松下幸之助啊，他是日本松下电器的创始人，所以说这个文章呢是由一个企业家来写的啊。好，然后咱们看一下文章的这个内容啊。好，德国有个林务官上任下了一道命令啊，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啊，上任和下命令它两个是一个承接的这种关系，就是你只有上任了你才能去下命令啊。那咱们去看一下这个咱们的这个承接关系里边有哪些，有一怎么怎么就怎么怎么，首先怎么怎么，然后怎么怎么，然后还有以下的这些啊。那承接关系里边呢，一上任就下一道命令，这个是比较合适的。首先上任，然后再下命令，这个是不太合适的啊。这个是一个承接关系，给它填上就可以。把森林打扫干净，那么这个时候同样还用了一个这个引号啊。护林工人只好，你看用的这个词叫只好，证明他也不同意啊。护林工人是不同意的，按照他的命令去做啊，先把灌木通通砍光，再把杂草通通除尽啊，通通和通通写出来，他打扫的非常的认真，连地上的枯枝烂叶也不放过啊，说了几个灌木呀、杂草呀和枯枝烂叶。好，森林的面貌顿时改观了，林子里又宽敞又洁净，连一根杂草都没有。林务官看着心里美滋滋的，但是呢，森林却从此遭了殃。几年过去了，橡树和菩提树的叶子越来越少，光秃秃像一把把扫帚，有些树木甚至干枯了。好，然后后边啊，前面就主要讲的是这个事情，那后边跟我们去揭晓谜底，那究竟是怎么回事呢？好，第五自然段去跟我们讲它的这个原因。我们看一下第五自然段啊，我们会发现第五自然段呢有一个中心句，就是大自然中一切事物都是相互联系的，这样才能保持大自然的生态平衡。那么这两句话啊，它是中心句，那剩下的从这儿到这儿所有的这个内容都是围绕着这句话来讲的啊。咱们来去看一看，枯枝败叶看起来是脏东西，其实腐烂之后变成了腐殖质，能增强土壤的肥力，还是一些小动物的食物和隐蔽场所。好，那前面讲了一个叫做枯枝败叶啊，枯枝败叶。好，再往下边，矮树丛，矮树丛是许多动物栖息的地方。那么森林里的灌木和野草多了啊，在这里呢，灌木和野草应该就是矮树丛它具体的一个表现。好，然后昆虫、鸟类、兽类也就多了，很多植物以昆虫为食，像甲虫、毛毛虫吃树叶嫩叶啊。就是矮树丛呢，它也是森林里很多这个昆虫、鸟类和兽类的栖息地，对不对？它也给动物去提供食物。好，鸟儿呢在矮树丛里筑巢，鸟儿呢它也捕捉森林里的害虫，所以说呢，整个大自然中一切事物都是相互联系的啊。好，那我们接着往下面看，林务员把灌木丛砍了，把野草除了，鸟儿飞了，这样森林里的这个害虫它就成凶了，大量繁殖，成群的向树木进攻啊。然后有几个动词让我们去选啊，那我们来去看一看啊，树叶、树根和树心分别给了这个3个这个动词啊。那么树叶呢，因为它是比较单薄的，所以说用吃就可以啊。你像这个吃和咬，它的这个区别是什么呢？咬的话要比较用劲儿，吃的话不用用太多的这个力气，而且树叶比较单薄，所以说它选择吃比较合适。那树根呢，它就比较的这种坚韧，所以用咬比较合适。树心呢，因为它在这个树的这个中间，所以要用钻啊。好，然后接着看，没有天敌来制服害虫，树木就渐渐给毁了，这是一个因果关系啊。正是因为没有天敌来制服害虫，所以说树木就渐渐给毁了。好，那么这个就是整篇文章的这个内容啊。我们会发现这个文章呢，它是在
1自然段到3自然段给我们讲了一个故事啊，然后呢到这个5自然段和6自然段去给我们去解释为什么这个为什么这个林务员的这个命令给森林里面带来了就是不好的这种影响啊。好，然后我们看一下后边的这个具体的习题啊，看一下习题。好，看一下后边的习题。第一题，圈出文中括号内恰当的动词。那么这个考察咱们词语搭配已经做完了。第二个，填关键词做完了，然后看第3题，考察咱们文章内容理解。好，林务员异想天开的命令给森林带来了灾难。那么命令的具体内容啊，那回到这个前面去看一看，我们发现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一个冒号啊？那么这个冒号后边已经告诉我们了。是不是他的命令就是把森林打扫干净？好，这个时候直接给它写上啊，注意打扫也用一个引号。好，带来的灾难是什么？那我们去看一看啊，带来的灾难定位到第3自然段，不想森林却从此遭了殃。带来的灾难就是这些啊。几年过去了，这些树的叶子少，光秃秃的像扫帚，有些树木甚至干枯了。你直接把这句话抄上是可以的啊，就是括号内的抄上，给它稍微像答案一样去进行一个缩写也可以。就是不用给他去写这个比喻了啊，直接就是说几年后这2种树光秃秃的，有些树木甚至干枯了啊，这样是可以的啊。然后第3，读句子，根据短文内容在下面表格和方框内填上简洁的语句。那么我们会发现这个是不是咱们这应该是第5段的啊，第5段的这个中心句是不是咱们刚才划的啊？然后后边所有的句子都是围绕着这个句子来走的。好，那枯枝败叶已经给出咱们的这个作用了，然后看灌木和野草啊，先去定位一下灌木和野草在这里啊，灌木和野草它的作用是啥呢？那我们知道树丛啊就是灌木和野草的，它的这个是一样的啊，只不过是给它去展开去说了，所以说它是很多动物栖息的地方，而且许多动物以植物为食，对不对？所以说给它去概括一下。为昆虫、鸟类、兽类提供栖息地和食物。好，那鸟儿的作用呢？鸟儿的在这个地方啊，鸟儿捕食森林里的害虫。好，给它去写上就可以了啊，这个不难。那再往下边去讲什么呢？讲这种连环的这种反应啊，咱们去看一看哪些连环的反应。好，灌木丛砍了，野草除了，鸟儿飞走了。这个地方鸟儿飞走了，那你就把前面写上嘛，灌木丛砍了野草除了，鸟儿飞走了。那再往下边呢，说鸟儿飞走后，森林里的害虫就得逞了，大量繁殖，然后那我们就给它去写上森林里的害虫蚕食树木或者是危害树木都是可以的去给它概括一下。好，森林毁了。好，看第5个请用段意合并法归纳本文主要内容。好，什么叫做段意合并法呢？就是说你去看这个文章，它分成几个逻辑段，注意不是自然段逻辑段，每一段的这个内容去给它概括了，然后就可以了就可以了。那么这个文章呢，全文的这个主要内容我们会发现，它其实就是一个写事的文章，那么是什么人做了什么事儿，对不对？咱们一个一个来去概括一下第1自然段，德国有个林务官一上任下了一道命令，把森林打扫干净。那么这个就一句话非常简单。好，德国有个林务官下了一道把森林打扫干净的命令。好，然后接着往下看，那护林工按照要求怎么样呢？就把森林打扫的宽敞和洁净，这是第2自然段。好，然后第3个不想森林从此遭了殃。但几年过后怎么样？那为什么呢？那你后边就是说5、6是不是都是写破坏了生态环境呀？那咱这样去写就行了。由于破坏了生态环境，对不对？这不就是4、5、6的这个内容吗？森林从此遭了殃。所以说把这几个去给它写上就可以把这几个就写上。后边是后边答案给出来的这个是后边答案给出来的，也是可以的你只要能把这个几个段落去给它概括出来就可以。像我这样，你看我标蓝色的，把这几个给它去进行一个合并也是行的。说德国有个林务官下了一道把森林打扫干净的命令，护林工按照要求把森林打扫的宽敞洁净但由于破坏了生态平衡，森林从此遭了殃。这个答案是可以的。那下边这个答案也是可以的下边这个答案也是可以的。第6，文中的林务官所做的事可以用一个成语来形容。那么这个是开放性试题考察咱们对于成语的这种积累。
好，那这个成语呢可以写好几个啊，弄巧成拙可以，画蛇添足可以，多此一举可以啊。那么意思是就把它去给它写上啊，本来想耍巧妙的手段，反而坏了事儿。那画蛇添足呢，本身就是多此一举的意思啊。多此一举是什么意思啊？做多余的不必要的事情，本身你的这个森林它生态环境就挺好的，你非得就是说给它去打扫，哎，结果造成了这个生态平衡的破坏。好，那么今天这个文章啊，打扫森林，咱们这篇文章就讲解到这里。